尊敬的诸位仁者，大家好，请坐。我们继续来学习君子修身之道，由《弟子规》入《论语》。那么我们刚才一堂课已经将信这一部分讲完了。在《弟子规》里面呢，第五个部分讲泛爱众。那么我们就以这个《弟子规》的七科作为我们这次讲题的一个纲领。泛爱众就是博爱广泛的关爱一切众生。众生不仅包括人了包括一切物，山河大地，花草树木，动物都爱，乃至于对天地鬼神，不同维次空间当中的生命都爱没有不爱的，这才叫做泛爱众。当然，孔子他的教学主要呢是重在人道。子路曾经问过孔子：“是鬼神呢？怎么样是鬼神？侍奉鬼神？”孔子告诉他：“未能是人，焉能是鬼？你侍奉人。”爱人都没做到，你怎么可能对鬼神有爱呢？那孔子的言下之意不是说我们不能爱鬼神，鬼神也得爱，但是先从爱人做起。在颜渊第十二篇，范迟问仁，这是孔子的弟子范迟问了如何做到仁那仁是心地将一切万物看成跟自己一体，这是人性，这是一种境界。真正入了这个境界的人叫圣人，他知道宇宙万物跟自己是一不是二。一般人说我们这世界是一家人，说一家人都显得太疏远了，应该是一体所以爱别人就是爱自己因为是一体的。所以孔子告诉他：“子曰，爱人，仁者就是爱人。”这是为人之道，从这里下手，学着爱别人。爱别人必须要把自己放下慢慢的放，一开始不能全放下，慢慢的放，放到最后全放下了，你就发现其实真正的自己就是整个宇宙，这是我们的法身，
啊，那么你的爱、博爱是没有条件的，就好像爱自己身体上的器官，怎么会讲条件呢？比如说，左手要是受伤了，右手呢，你去爱抚它。右手怎么会跟左手讲条件？你给我多少报酬，我再给你干。啊，干多少时间？啊，1小时多少钱？不会讲这个条件的，为什么呢？一体嘛。所以圣人爱人呢，他叫无缘大慈，同体大悲。缘就是条件，没有条件的慈、仁慈，一体的那种慈悲啊。所以我们学习人，也可以从爱人下手啊。其实《弟子规》的七课都是在学为人之道。孝悌是为人之本啊。谨呢？谨是诚敬啊。诚敬像仲弓问人呐、孔子答复他说：“出门如见大宾，使命如承大祭。”这就是人。出去外面呢，好像见那个贵宾呐、国家元首一样，那么样的恭敬。在使民众干活的时候，你是像成大祭，像大的祭祀当中那样诚敬的心，处处的恭敬，这是为人，这是谨和信。那这里讲的泛爱众也是为人之道。亲人呢也是啊，学文也是，整个《弟子规》七科都是君子为人之道。《弟子规》上讲，凡是人皆须爱，天同覆，地同载。这里讲的爱心呢，是广阔的。不是说就家里人才爱，我看得上眼的人才看才爱，看不顺眼的人当然就不爱，这就不是泛爱众。泛爱众是凡是人皆须爱，不管这个人是亲人还是敌人，都爱。这个人是善人还是恶人，都爱。凡是人皆须爱，没有分别的。为什么呢？天同覆，地同载，都在这天地之间呢。这个意思很深呐。天地从哪来的？宇宙从哪里来的？这个问题你没搞清楚，你很难做到泛爱众。天地宇宙，道家讲从道而来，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从道而来。道是什么呢？道可道，非常道，你说不出来。你问我，我就告诉你，说不出来了。道可道嘛，非常道嘛，老子也是这么说呀。能说出来的，那就不是常道。到底是什么呢？勉强说之吧，不说咱们总是不懂。说了别执着文字。
道就是自信啊。我们每个人本有自信，就是本心的真心本性，就是道，它是宇宙的根源，宇宙的本体，人人份上都有，道无处不在，整个宇宙就是自己真心本性变现出来的。既然是自己真心本性变现出来的，跟自己当然是一体呀。既然是一体，当然应该爱呀。这就是天同父地同在的深刻含义啊。孔子一生都在力行人道，人怎么实现呢？孟子曾经说过：“亲亲而仁民，仁民而爱物。”先从亲亲下手，亲亲就是孝敬父母亲，从爱自己父母开始，到爱自己家里的兄弟姐妹，这叫孝悌。所以孝悌是为人之本，但光做到了一家里的孝悌，不能成为人，但是要从这下手。然后呢，要提升，要扩展，亲亲而仁民，仁民就是对人民呢，每一个人都有仁爱的心，就凡是人皆需爱啊，整个世界所有的人我都爱，够不够呢？还不够，人才多少人呢？现在世界上统计也就67亿人口吧，啊，而且就在一个地球上，差得远了。人民而爱物，这个物的范围就广了，包括一切万物，动物、植物、矿物、山河大地、地球、月球呢？月球也得爱，太阳呢？太阳也得爱，银河系也得爱，整个宇宙所有星系没有不爱的，这叫爱物。到这个境界就是圣人了。那么用这种人心帮助这个世界的大众啊，个个都能够啊回归到人上，这就是大同之治。这是孔子一生的理想和追求。在《论语·公冶长篇》有这么一章经文：“颜渊既入世，子曰：‘何各言而至？’”这是有一天呢，孔子跟他的弟子们在一起啊，师徒如父子啊，非常的亲密啊。颜渊和季路侍奉在孔子身旁，颜渊就是颜回，季路呢就是子路啊。这个季是兄弟当中排行最小的，就是季。那么子路呢，他在兄弟当中是最小，所以称为季路。那么在他们俩侍奉在孔子旁边，孔子这时候啊，抓住机会来教育他们。子曰：“何各言而至？”这个何就何不？
何不啊？你们个个说说你们的志愿。子路曰：“愿车马一清裘，与朋友共，避之而无憾。”子路是个急性子，抢先说话。当然他也是年长啊。他说了：“我愿呢，以我的车和马，还有衣服。这个裘啊，是皮衣啊，上等的衣服了。”青裘是很轻的皮衣，这应该是很昂贵的衣服，就是表示自己最好的东西，与朋友共，跟朋友共享，避之而无憾。避是用坏了，即使把这些东西用坏了，也没有任何遗憾。子路是一个很豪爽的人，颜渊。曰：“运无乏善，无始劳。”也会说呀，我愿不称赞自己的善事，不以劳苦施加给别人。这个乏善的乏字，是有善而自己称赞自己，叫乏善。那么，一般谦虚谨慎的人，他不会自己称赞自己的。颜回非常典型，无施劳是不施加劳苦给别底下经文又说：“子路曰，愿闻子之志。”子路就说：“想听听老师您的志愿是什么呢？”你问我们呢？你自己，你什么志愿呢？孔子就说了：“老者安之，朋友信之，少者怀之。”这是孔子的志愿。老者安之。是所有的老年人呢，都能够安养天年。朋友信之，是人与人之间都以诚信相待，朋友呢能够互通有无，互相帮助，互相归过劝善。没有诈欺，少者怀之是对少年人要慈爱、要关怀、要教育他们，成为有道德的新一代。这三个人讲了各自的志愿，一个比一个高，子路呢，是轻财重义，他自己所有的东西可以跟朋友一起共享，物质上一点不在乎，颜回呢，他有善而不自称，不乏善，这个德行啊，更高了。子路呢，有善还自称啊。颜回有善不自称。那么不施劳于人民，这是国君天子之善了。到了孔子的境界，老者怀之，朋友信之，少者怀之。所有的人各得其所，各得其乐，大同之治这境界最高。藕益大师在评论这一章经文里面讲了三句话，
耐人寻味。子路忘物，颜子忘善，圣人忘己。子路能做到忘却了物质，在物质上无私无我了，但仅是在物质层面啊，再高了他没达到。所以孔子说子路啊，登堂也未入室也，他的学问进了大堂了，还没入室。当然他已经很不错了，要是我们呢可能还没登堂呢，甚至还没入门呢啊，现在我们慢慢赶吧。向他们学习，首先从忘物下手，把身外物那么放下。先从这个开始学。我自己也是这么走过来的。我把工作辞掉了。现在是身无余财，没有什么财物了。我所有的东西都愿意跟人家共享，这一点我也能做到，但是呢再高也做不了了。颜回呢的境界比我们高，他不乏善，不失劳。不乏善是行善没有着善的相，做到三轮体空了。比如说我对人施加恩惠的时候，我给人家钱，没有想到我在给人钱，也没有想到人家接受我的钱，也没有想到我给他多少钱，这叫三轮体空，颜子忘善了，真正无我了。无我相啊，就无人相了，也就无众生相、无寿者相。颜子入这个境界了。所以勿失劳于民，就是绝对不会让任何一个人生烦恼。到了孔子的境界就更高了，圣人忘己，没有自己了，不仅没有自己的身外之物，子路能做到这个，连自己这个念头都没有了。颜子不乏善，勿失劳于人，你想想他还有个自己的概念，他勿失劳，那有个失，你想想这个念头在还没干净呢。他只能做到不执着有我有人，但是还动念头。圣人呢，没有任何念头了。忘记是没有分别了，不动念头了。不动念头是什么状态呢？就是大同。每个人各自得其所安，得其所得，无为而治啊。尧舜禹当时就是这么做到的。所以
这个人呢、啊、境界一层比一层高，我们慢慢向这个方向努力、先从忘物开始。忘物就是放下自私自利，大公无私啊，自己的所有也可以跟大家共享。用我们现在话来讲，共产主义呀、子路当时就能做到了，共产主义。这是第一步，慢慢提升。最重要的，把自私的心放下。在为政第二篇，孔子说过，子曰，君子周而不比，小人比而不周。这个周和比在古书上有讲到不同的说法，那么有的说是公私，周是公，比是私，君子公而无私，小人私而无公，这里也很清楚。那有的呢，当作义和利来讲，就是公，就是君子啊，欲于义而不欲于利；小人呢，欲于利而不欲义。他有私利啊，就不讲道义了。那么又有的说呢，当普遍和偏袒来讲，这是《朱子集注》里面说的。周普遍也，比偏党也。这个意思呢，三种说法大同小异，其实都是没有矛盾。人只要讲义，他就能公；讲利，他就会有私，私利嘛。有私利他就会偏党嘛，他就偏心嘛，存心不正了嘛。如果放下私利了，大公无私了，他就是义，他就是普遍的爱大众。所以周而不比啊，反正这个意思怎么讲啊，大家都能够体会，不要错就好。也有君子公平无私，而且心量广大普遍，没有偏袒，没有私心。小人刚刚相反，所以君子跟小人全在存心上看了。我们学习圣贤，不要做那个小人了，要做君子。在《雍也》第六篇，子谓子夏曰：“孔子告诉弟子子夏。”汝为君子如，吾为小人如。你要做一个君子如，不要做个小人如。学儒还能学出个君子如还是小人如吗？真的。什么叫君子如？什么叫小人如呢？儒者是学习儒家圣贤学问的人。如果他立志
为治国平天下而学。怎么学呢？以修身为本，自己下格物致知的功夫，诚意正心的功夫，修身。修身的目的是为了治国平天下。以天下为己任呢，心怀天下。这个心是啊，广大普遍的爱心。这种人是君子。君子周而不比嘛，公而无私嘛。反过来，如果只为自己学，啊，他学出来了，在格物致知、诚意正心上也很下功夫，修身也修得很不错，但是他的立志啊，只是自己成就，不是为了治国平天下的，那叫小人物。小啊，就是心量小，不是心怀天下，只有自己。在佛家里面，有大乘，有小乘，跟这个对应。君子如是大乘，小人如是小乘。他们学的科目可能都一样，但是成果截然不同。君子如能成圣人啊，小人如不能成圣人。孔子告诉子夏，你要做君子如啊。换句话说，你为什么要学？学了是为了利益大众，为别人，不是为自己。子夏是以文学擅长，喜欢搞文，是一个很好的学者呀。但是孔子告诉他要注意，学道首先立志为天下人，先天下之忧而忧啊，后天下之乐而乐，范仲淹就是这样学成的。所以我们最关键的要立大志，为治国平天下读书修道，就是君子荣。有一副对联我很喜欢，上联是身无半亩，心忧天下。身体没有任何财产，半亩田都没有，心呢忧着天下。下联是书破万卷，志在圣贤。读书破万卷了，立志成圣贤，就是君子如王。那么现在人说老实话，他没立志成圣成贤呢，他不是君子如王，而且他修身的功夫也没下，连小人如都不是。小人如还老老实实在修身呢，只是他没立大志。现在人呢，学了这些儒学的经典呢，夸夸其谈，他能够讲得天花乱坠，但是自己没有修身，更没有为治国平天下而学，那连小人都不是啊。这个
充其量讲什么呢？《论语》里面也有个名词叫鄙夫，卑鄙的鄙，我们可不能做这种人。要学就得学做君子，《弟子规》上有讲到：“心高者，名自高；人所重，非貌高；财大者，妄自大；人所富，非言大。”这是讲。德行高，名望自然高。别人所敬重的不是看你的外表，真正看你的德行。你的才艺、才华大的，名望也就大。别人所敬服的不是你的语言有多大。在《论语》当中，《泰伯篇》第八，孔子对大禹有这样的赞叹。大禹是尧舜禹那个禹。子曰：“禹物无见然矣，非饮食而至孝乎鬼神。”恶衣服而至美乎服冕，卑宫室而尽力乎宫序，与物无见然矣。孔子在这盛赞女王的功德，他说：“吾无见然矣啊，无见然。”这个见可以当非字讲。就是不可非议了，无可非议了，没得说了，太好了。底下举了三个例子：非饮食，至孝乎鬼神。非是非补，就是讲他的饮食非常的粗疏，粗淡。而在祭祀鬼神的时候的祭品却是非常的丰富，这叫至孝乎鬼神，这是他有真正的孝心自己享用很粗俗，但是呢对祖宗能够尽心的供养，这说明呢他有孝心，他有祖宗的心，那这个人治理天下，当然就能够爱人爱人民。恶衣服而至美乎服冕，平常他穿的是粗恶的衣服粗布衣但是呢上朝的时候他就穿的非常的华美。这个服是讲穿的礼服，冕呢是戴的礼帽上朝的时候他要对待群臣，自己穿的非常的华美，这是对群臣的恭敬这个军对臣要能恭敬臣就能够对君忠诚，可见的女王无不敬啊。卑宫室而尽力乎宫序，宫室是他住的地方一些他自己活动的场所，这些地方呢很卑陋就是
没有什么装修，很粗糙。但是呢，它能够啊，为农民、为人民百姓办理沟渠水利啊。这个古时候啊，种田都要有灌溉，那都要有沟，大的沟呢叫沟，大的沟啊叫渠，小的沟就是沟，沟渠，这是讲农田水利。禹王非常的尽力的做这个事情。来利益百姓啊，这是禹对于百姓的厚爱啊。所以孔子说呀，禹物物皆然啊，没得说了，不可非议了。换句话说，禹的德行啊是圆满的。禹之所以能做到这样，是完全把自己放下了。圣人忘己呀，没有自己了，只有人民百姓。人到了基础，这样的领导人，大家当然爱戴。当然会忠诚于他，所以在《为政篇》第一章就说：“子曰，为政以德，譬如北辰，居其所，而众星拱之。”这是讲为政的人，一切的领导人。狭义上讲，国家的元首；广义上讲呢，所有团体的领导人，公司、行号、机关、学校等等，他能够为政以德，他办正事靠道德。这个道德当然是仁爱啊，人就是真正的德啊。那么这里有个比喻，譬如北辰。北辰呢，在古著上认为是北辰星啊，是个星的名，像个北斗星啊那种。那么有的说呢，这是一个方位，不是个星名。那么我们的师公李炳南老先生啊说，这是应该采用啊方位来讲更好。这是北方啊，就是我们讲北极相对的那个地方。那么那个地方是不动的不动，但是众星拱之。他自己呀，居其所，在他那个地方不动，可是所有的星星环绕着他。这是比喻。一个领导人真有德行，人民百姓，所有的臣子都会围绕拥戴。那他要办理政事啊，那岂不就是垂拱而至了吗？所以为政以德啊重要。那为政以德有两个层次，一个是贤人，一个是圣人。贤人是以德为政，
以德治国，他还是为了要治国，所以他要修养德行。他知道，只有修养德行，才能把国家治好。他知道《大学》讲的道理：君子先慎乎德。有德自有人，有人自有土，有土自有财，有财自有用。德者本也，才者末也。他知道德是根本，财富是之末。财富就是我们现在讲的发展问题、经济建设问题。这个是之末啊，根本在道德。道德呢，得靠教育。所以《礼记·学记》上讲：“建国君民，教学为先。”治国，首先得讲圣贤教育。对一般大众，要讲伦理、道德、因果，这是三个根本。大家学了这三个教育之后，就会做人了，就是好人了。那这个国家就容易管理了。这是贤人政治，圣人政治比这更高。圣人连这个念头都没有，他就没想到我要办政治，所以我要修养品德，没这个念头。他修养品德是应该的，本来就要这么做的，不管是办不办政治，都要这么做。所以他是为政以德，不是以德为政。这两个意思有区别啊，大家细细体会。圣人一味的修自己啊，他知道整个世界就是个自己。天下与自己不二，把自己修好了，天下就好了。自己是圣人了，天下就大同了。所以他就一味的修自己，修己以静，自然的结果就是修己以安百姓，那就是无为而治。无为是不起心、不动念，就叫无为啊，没有任何造作，没有任何刻意。既然如此，那么每个人不都可以为政吗？什么是为政啊？你自己修德就是为政。孔子讲：“政者，正也。子帅以正，孰敢不正？”所谓的为政，就是正自己呀，把自己正了，正己化他，别人都正了。这叫为政，所以为政是每个人应有的使命，这是为政的真实含义。不是说你需要竞选去做官，那叫为政，不是的。
真正圣贤人，他会让，他怎么会争呢？不会去竞选的。所以竞选的制度啊，说老实话，把真正的人才拒之门外了。真正贤德之人怎么会去竞选呢？他只会谦让啊，哎，我不如人呐。他不会说我很好啊，这叫乏善啊。竞选的时候乏善，上台就失劳啊，失劳于百姓，让百姓啊受苦。嗯，人家颜回说勿失劳勿乏善，颜回是绝对不会竞选的，孔子也不会竞选的啊。所以还是什么呢？像尧舜那时候的政治最好啊，尧选择舜做接班人，那不是民选的，是尧自己选的。他有智慧，有学问，知道该选谁，选出的都是圣人。人民百姓如果没有真正学通了圣贤之道，他哪会选？选不出来，他没有标准的，都是按照自己的意思选。谁对我好，我选谁。但是是不是真对我好呢？现代人呢，可能利害都分不清了，哪个利哪个害的不知道。你看美国竞选啊，共和党原来是总统啊，布什总统打仗失去了民心了啊，人民百姓不选共和党，选了民主党。民主党现在呢，不还打仗吗？所以啊，真正现在圣贤呢，就像孔子讲的，隐居以求其志，行义以达其道。好，我们再看《论语》当中八音第三篇，有这么一章经文。宜封人请献曰：君子之至于斯也，吾未尝不得见也。从者见之。献之。出曰：二三子何患于丧乎？天下之无道也，久矣。天将以夫子为木铎。宜封人是当时在宜这个地方的封官一个官人啊，这个人呢没有透露姓名，但是个高人。他呢请献，就是啊，他想来求见孔子。他说呢，君子之至于斯也，所有的君子来到我这里呀，我未尝不得见也，我没有说没跟他见过面的。那么这样一说呢，孔子的弟子们不好意思不让他见了。所以从者见之，献之。这个从者啊，古音念纵者啊，就是跟从在孔子身旁的弟子。就为宜封人引荐。孔子跟他见了，然后呢，宜封人离开了。出来的时候，他对这些弟子们说：“出曰，二三子何患于丧乎？”二三子是称呼孔子的弟子们，说：“你们这些弟子们呐，何必要忧患？
夫子之圣道将伤亡呢？这个丧啊，是讲圣人之道丧亡。因为孔子周游列国，都没有得到任用。他想推行圣贤之道，但是处处碰壁。真是知其不可为而为之。连他的弟子们有的都会有信心动摇。到底我们这个老师他的这个道在现在还管不管用了？会不会丧亡了？都忧患了。所以宜丰人见了孔子之后，鼓励他的这些弟子们，说你们何必有这些忧患呢？底下讲，天下之无道也久矣。天下已经无道很久了。当时是天下大乱。春秋时期。密崩乐坏。诸侯大夫都是唯利是图。不讲道义，不讲仁义。时间已经很久了。那么在上世纪70年代，英国哲学家汤恩比曾经说过，现在的这个时代很像中国春秋时期。也是什么呢？那是他讲这个话是战后。二战以后。也是礼崩乐坏。强国以霸权主义。弱国呢也是难免唯利是图。所以也是天下无道。这是比起春秋时期有过之而无不及。那么宜丰人在这讲这个话，底下又说，天将以夫子为木铎。木铎是金属做的大铃子，大铃铛。敲起来很响，能够震彻云霄。这个是讲夫子的教诲，圣贤教诲，能够号令天下，这样的意思。天呢，将赋予夫子这样的使命把圣贤大道发扬光大。果然孔子真的做到了。所以宜丰人当时是个高人，他看得出来，说出这句话。欧益大师在评点中说，这是终身定评，千古之极。夫子真万古木铎也。古人有所谓，天不生仲尼万古无如常也。如果没有孔老夫子当时把圣贤教诲集大成，努力去推行圣道，我们现在这社会不知乱到什么地步了。那我们看了这样的一个说法，木铎的使命，关键我们自己也要发这个心，立这个志。夫子能做到，我们为什么不能做到？同是人嘛，都是本性本善，我们也能成为圣人。
只要我们努力做去，以孔夫子作为我们的榜样，我们也能够担负起啊莫多之任啊，唤醒啊现前的大众啊，用像敲铃铛似的把人唤醒了。所以宋朝的张载有四句话非常的有名，叫横渠四言啊，张载字横渠，他说为天地立心，为生民立命，为往圣继绝学，为万世开太平。我们要立这个志，这个是虽然没有什么名位，但是人家一向会尊重你。行高者名自高，人所重非貌高。好，今天呢时间到了，我们就学习到此地。要讲的不妥之处，请大家多多批评指正，谢谢大家。